姐妹们，明天都送了哈，双胞胎。我这好不让对不发，就发俺闹里俺才外人发。姊妹们，俺老婆这一大蹦子没来，这个锅的半个多月都没动它了。今天俺对象想吃烤鱼了，买了一条鱼，咱今天做一个烤鱼。还是那个鱼，还是那个味儿，还是那个味儿吧。但是那个鱼的味道是真好吃，我现在一想我都淌苦辣水。我也淌苦辣水。上回咱做这个鱼的时候，我看人家说这个鱼最脏了，是的。这不是鲶鱼啊，这是清江鱼啊。它长得跟鲶鱼。你搁外面吃的烤鱼不都是清江鱼吗？分工明确，剥蒜的剥蒜，贼芹菜的贼芹菜。大猩猩上说拿过来，俺都喜欢看一部，你这咋说的？你粉丝不要了，这会上的。你要是赶明不能回国，让儿媳妇能吃上拌面就更好了。你粉丝就更多了。粉丝更好天天买鱼。啊？粉丝更多要天天买拌面鱼。哎呀，哎呀。啥意啊？不能买东西啊！包买的，这只能开成这样了。这样不行吗？这多好，多好多好。你看这样不好煎，不如那开的比好煎。哎，一样能吃都行，是了吧？生的往里一炖也中。人家那个那广西那边人还吃那个鱼生的，就是鱼切成丝，生鱼，蘸点葱姜啊啥的都吃了。你看咋吃？你看人家吃的还好吃的。那不行。妈妈，你看我，你看，你是不是偷吃火龙果了？啊，我偷吃，我哪能偷吃了？搁这正种香菜嘞。就是腌的得让专门把它腌开腌烂。哦，那你压压的啊？腌罢了。哦。他们家早往过年去一些买卫生纸啊。默默哥擦地的纸也扔这边了吗？我就说没擦地的纸你扔这边了吧？没有。那这谁擦地的纸啊？擦手的。哦。别喝了。你刚才说啥，丈母娘？我这好不让对不发，就发俺闹里俺才外人发。啥好了呀？你比如。比如，我这好没有都闹的。哪？你是哪好？我给你录一下呗。比我都是好的。丈母娘，啊，明天有网红上咱家来吃饭呢。那欢迎啊！你得给人家制两个好菜，明天把你的姜丝鱼给俺炖一个。以后你三个就这种阵容，一个配的，一个烧锅的，一个做饭的，我歇了。啊？你光在那看，我是老板，女总裁。你这不是？对了，姐妹们，明天都送了哈，双胞胎。什么烦恼不能忘？哇，乖乖。我有贡献2个菜，开饭！哇，开吃吧。那这一锅水我给他添不下去。好吃，好吃，好吃。
这可有我的手啊！